是葬礼亲收得，六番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政乃知难无测。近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披离合，道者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彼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者诚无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厌亲，何表无声持忍力。中易通，多易通，定会言明无自空。非但我今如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将相奔波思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思黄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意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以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入难若，层层幽邃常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气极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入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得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劫持无异诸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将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无暇体上衣。降龙波，结五溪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雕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
周沙界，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或因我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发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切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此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醒湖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片含一切法。一叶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指节。一切属具非属具，以五灵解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勿来见。不理当初常湛然，秘籍之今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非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天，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将狂我。见法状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构除尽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结末法24，众生无佛难调制。去圣眼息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法顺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数更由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谈林无杂树，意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萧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，莫人情，有爱不解，
有余不决，不是三生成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逝者龙泥顿成佛，归者善心生现岁。罪古早年来积学问，议程讨书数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借费如来苦苛责，何者属他珍宝有何意？同来乘乘凳迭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总信错知节，不打如来言顿字。二圣精进莫道没心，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还空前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枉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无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却业障本合体来空，未了因虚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益医王真得菜。在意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无生，早时成佛疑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人皆懵懂，只知幻从万众无见如来开密结。有二比丘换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文骨碎身为足筹，余计了然超百亿。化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词无异诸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鸥，一切贤圣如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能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宜兔尽，大物不积宜小觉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谈。君诀，秘诀的诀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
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胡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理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简文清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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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或学恭送完毕，祝福各位全贤大德道红展，身体健康。谢谢，大家晚安，有空欢迎来花莲玩，谢谢各位，谢谢，晚欢迎。红脸呢是晚安。哦，国龙全贤晚安。感恩了，全贤晚安。感恩了，感恩点经理，感恩好，点经理啊。谢谢你，谢谢你长期的耐心跟爱心。感恩感恩。好，我们明天见。谢各位同学一起诵经导读，晚安。感恩哦，点经理慈悲啊，感恩了，感恩，拜拜。再见了。沈一华哦，很棒加油加油。点经理晚安，感恩很优秀了。谢谢。点经理很优秀的，感恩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禅师慈悲，各位领令，各位副领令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